我们在哪见过吗？想知道？那靠，我告诉你。管城，嗯，还在这喂猫呢？拉丁舞课你不去上了？不去。你说你，有时间喂猫，没时间。嘿，你话真多，还管上我喂猫了？脾气这么臭，小心以后娶不到老婆。起，别跑。结果还是来了。哎，我们组队吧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男生好少。我去，全是姑娘啊！哎，啊，你也是来泡妞的？怎么可能啊？你能接受自己和一群姑娘扭来扭去的？哎呀，这有什么嘛？哼，啊，真是见识短浅呢。谁说拉丁舞只是扭来扭去了？难道不是吗？你很无知，但我不怪你。我不介意亲自给你上一课，让你明白什么是拉丁。这个大兄弟到底要干嘛呀？哎我去，男人也能扭成这样？我去，这方面可以啊。啊，这颗痣，总感觉这个人好像在哪见过。很好，人都到齐了。于云飞，你上来一下。到。这位是我们的助教于云飞，以后有什么不懂的都可以向他请教。助教？下课前你们找到各自的搭档组成小组哦。嗯，感觉相亲一样，好想和我的男神助教一组。喂，兄弟，刚刚我说拉丁。哦，我没放心上。那太好了。兄弟，你好眼熟啊。你这搭讪的方式不老套吗？你还挺幽默的。啊，我记得背。对了，你叫什么来着？我叫于云飞。管城，你就叫成哥吧。成哥？上来就想占我便宜？哎呀，哪有啊。兄弟，刚刚扭的不错呀，以后拉丁舞课就靠你了啊。靠我？你确定？确定。那行吧。啊，好啦，自由配对结束啦，管城和于云飞一组。什么？我和他一组？走，管城，吃饭去。你在干嘛？我在自闭。哎，自闭咋了？我听说你们拉丁课妹子很多，十分带劲儿啊。带劲儿？听说你们第一节课就组 CP。组 CP？ 哇，你干嘛一副吃了屎的样子呀？哎，该不会你组搭档奇丑无比吧？丑倒是不丑，只是……来，把手搭在我肩上。可是，怎么害羞了？才没有。话说凭什么你跳男步啊？哦，早说呀，原来你介意这个。其实我也可以女步哦。我你这个男的组队。你以为我想啊？喂喂，学长，我找不到社团中心了，你能不能带我去啊？你又迷路了？行，我吃完饭去。哎呦，有情况啊。喏，就是这儿了，自个儿找吧。啊，那我找不到。人呢？啊，这里居然有猫猫。同学你。啊啊，你是来参观舞蹈协会的吧？别站外面呀，快进来。不是我。哎，最近怎么老是遇见他呀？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我们舞蹈协会的副会长哦。哟，是你啊？是要来加入舞蹈协会吗？怎么可能啊。哼，那你是来看我的咯？我又不知道你在这儿。对了，琪琪，你去忙吧，这是我朋友，我带他就行了。嗯，好的。那我也不行哦，既然来了，我总得带你体验一下吧。体验啥啊？拉丁、摩登、古典芭蕾、爵士、民族街舞，甚至钢管、肚皮舞我都会。说吧，你喜欢哪个？这些你全会？毕竟是舞蹈协会的嘛。怎么样，想好了吗？嗯，等等。这是你干什么啊？我就是想看你这颗痣是不是真的。我在你眼里是什么样的人呢？你居然会
我只是好奇。好奇什么？好奇人脸上为什么会长痣？不，其实你长得像我认识的一个人。哦，很重要的人吗？也不是特别重要。你好，你的奶茶好了。谢谢。哎，管成，那个人到底是不是你发小啊？不是吧，虽然鼻子上都有痣，但是巧合吧。也是，不过你怎么还能记清他小时候的样子？我说了你可别告诉别人啊。其实啊，我和他原来是娃娃亲啊。果然被吐槽了。哎，但是小时候的豆豆会把他最喜欢的珍珠奶茶给我喝，好可爱啊。豆豆？嗯，云云飞，谁的名字啊这么可爱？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点杯珍珠奶茶，有什么问题吗？你也喜欢珍珠奶茶？哈？为什么要收银？帅哥，这边收银，微信还是支付宝？微信吧。对了，管城，记得多放珍珠哦。他是故意的吧？还是说，玉云飞就是豆豆？嗯，这两个，你总盯着我干嘛？没有，乖。我只是觉得你眼熟而已。眼熟？不过我看你也挺眼熟的。真的吗？是啊，像我以前养的一只哈士奇。不是，你再好好看看，仔细看看。怎么样？你像个憨憨。原来是我想多了。嗯，你的奶茶好了。啊，谢了。喂，你说他就是你说的那个人吗？嗯，但他应该不是豆豆。既然不是，就离他远点。啊，总觉得这个人不简单。老板，再加一份羊肉。哎，好嘞。你这中午刚发的工资晚上就花完了，图啥呀？图够饭吃呗。你爸还给你打钱吗？打了我没要。你这倔脾气。嗯，不是吧，这大半夜的。哎，这轮子是改装过的，我们要不要报警啊？万一人家合法改装呢？也是啊。嗯，撸串呢？你谁啊？啊？怎么不认识我了？于云飞，你认识啊？那刚才说的不会被听见了吧？聊什么呢？这么开心？我们说你骑车炸街可帅了。哎，对不，管成？啊，对。好，那上来坐坐。哎，可以吗？啊，刚谁说要报警来着？我说的是他。我？是啊，你等一下，快吃完了。没事，我等你。那多不好意思啊。还真看不出来。能带上。就我带啊？只有一个。那还是你带吧。你带。别争了，我带行吗？也可以。那管城的朋友，我们先走了。再见。再见。哦，对了，最近摩托查的比较严，不戴头盔可能会被警察叔叔带走哦。啊？那我还是下车吧。来不及了。放心吧，这么晚不会有人看到的。啊，这个声音。啊，云云飞，是交警啊。你不是说大晚上没人看见吗？逗你的。什么？喂，前面的摩托小哥，请立刻停下。抓紧了。你要干嘛？不是吧。你没事吧？不是，我们为啥要跑啊？不跑怎么带你来这儿呢？啊，这是纪港。你来过？嗯，前几次都是白天来的，这还是第一次晚上过来。我很喜欢这里，知道为什么吗？嗯，从这里望过去，对面的高楼大厦都变得渺小了，每一处光影下都可能有人的足迹，他们在做什么无人知晓，而我们自己不过也是万千世界中的一粒尘埃，即便哪天消失了也没人知道吧。这种感觉真奇。云飞，你是不是没朋友啊？哈？又不是没朋友，怎么会没人知道？朋友？没想到你是这种人。于云飞，你好可怕呀。和你在一块我都找不到对象。我们保持距离吧。于云飞，除了我没有人会接受你。想什么呢？我可是学院交际花，怎么可能没朋友。也是哈。哎，对了，你老家是哪儿的呀？老家？在恩施。哦，恩施啊，我在这市。哦，原本以为你是位老朋友，没想到是位新朋友。那边的两位，麻烦跟我走一趟。说吧，错哪儿了？不该后排带人，不戴头盔，逃避追捕。你呢？管城，说话呀。我们可以走了吗？你紧张什么？好好配合，会放我们走的。我还学会飙车了。嗯，
管队好。臭小子，见到你爹我头也不回了。他爸爸？爸。小小年纪就会飙车了，你知道有多少人是因为飙车丧命吗？就这还好意思说自己长大了，要是你妈知道了，她会开心吗？会啊，但是她永远都不会知道了，不是吗？啊，叔叔，是我拉着管程的，不是他的错。你？对，车是我的，也是我骑的。他在帮我？那也得他肯上车才行。但是我自愿上的车，怎么了？现在才来管教我，不觉得太晚了吗？你手续都办完了，云飞，我们走。嗨，其实就是没戴头盔。管队，你是不是太严厉了点儿？不是因为飙车，那不戴头盔也不行啊。我又干了什么呀？气死我了！他什么都不知道，开口就骂人。他也是关心你啊。这种关心谁受得了啊？感觉你们关系不太好啊。如果不是因为他，他爸呢？听说出任务来不了了。哎，太可怜了。啊，至少还能活着。抱歉啊。这有什么呀？我又不是那种内心脆弱的人。先说好啊，你可别因为这个就同情我。怎么会呢？其实我很理解你。小的时候我也讨厌别人知道我没爸爸。云飞，他也。很好，我们再来一遍。没想到云飞也是单亲家庭。不过同样是男人，差距怎么就这么大呢？好了，接下来小组自由练习，有问题问我和云飞。这原地律动到底是咋律的呀？这样错了。是让你摆胯，不是扭屁股啊。我屁股别那么翘，收着点，腰背挺直了，基本的形态得保持好。知道了。他们还没完吗？哎，走吧，估计是轮不到我们了。先扭胯，然后放重心。这样？不错，觉悟挺高。他好厉害啊。今天这么乖啊。该不会是知道我的情况后产生同情心了吧？没有没有，不过谢谢啊，我这人挺笨的，没啥天赋，谢谢你这么耐心教我。真想谢我，那就以身相许吧。啥？怎么不说话了？没诚意啊。你也太幽默了吧。商量个事儿。啥呀？能不能不拍背啊？抱歉抱歉。真是个怪人，不过似乎人还不错。我回来了。看什么呢？上次带你骑车的小哥，我知道在哪儿见过了。看，他就是去年学校论坛上很火那个于云飞。啊，这怎么像两个男的呀？是两个男的呀。难道传说都是真的？什么传说啊？传说啊，于云飞不喜欢女生。这怎么可能嘛？除非亲眼所见。看什么看？没见过两个男的拥抱啊？打扰了。管程，等一下。咋了？我刚想找你，你就出现了，真巧。有啥事儿吗？菲菲，这人谁啊？我朋友。不过大庭广众之下，你最好把手拿开。还是你想让我当着别人的面拒绝你，让你面子上？好，但是我对你的心意是不会变的。我知道你话太多了。他们这是在干嘛啊？我是不是直接走掉比较好啊？管程。哎，去哪儿啊？都说了有事找你。有事你倒是说呀。微信号给我。啊，你要我微信号干嘛？拉丁克需要建个群，方便大家交流。这样啊，那你扫我吧。网速不好，你等一下。好。他们应该只是普通朋友吧？云飞，你是不是不喜欢女生啊？原来你不知道啊。所以是真的？奇怪，朋友圈怎么都是姑娘的照片啊？我看看。哇，还真是。这应该和咱的朋友圈都是大兄弟一个道理吧？我去，这身材！啊，
边上这个你认识吗？嗯，这个有点眼熟啊。嗯，好像是于云飞之前的舞伴。还你咋啥都知道啊？嗨，全年级就这一对男男组合可火了。那这俩人是什么关系呢？这我怎么知道？不过于云飞的话关系就……你干嘛？这样一来都不知道怎么和他相处了。你离那么远干嘛？啊，这不是自由练习需要空间吗？这样，那你哪里不会可以问我。啊？嗯？有趣。你干嘛？你怕我？没有啊。那你退是吧？你不是你那个不喜欢女生吗？哼，原来你也和其他人一样吗？他的话是什么意思呢？管生管生啊，帮忙给我哈。已经到的同学记得把 PPT 拷贝上来。 PPT？ 怎么了？ U 盘不见了。啊，你在逗我？你确定你带了？突然不是很确定了。奇怪，明明记得带了的，去哪儿了呢？啊，终于下课了。哎，去逛街吧。难道真的落在舞蹈室了？嗯，这个声音是云飞啊，这么晚了还在练习。嗯，啊，我为什么要躲起来啊？云飞，你来一下。怎么了？上次你让我找的音乐是不是这个？嗯，不是，但也还行，就这个吧。啊，这么随便吗？唉。嗯，你干嘛叹气啊？我再去找还不行吗？不是因为这个，我最近交了一个朋友，男的。但他竟然因为我不喜欢女生，就和我保持距离。嗯。啊？他说的朋友不会就是我吧？啊，居然还有人不知道这事儿，他不会是孔童吧？哎，女童是啥？我不害怕啊。你没被欺负吧？有啊。谁欺负你了？和我们说说。可能你们也不认识，他叫云飞。嗯，这人谁啊？你来一下。啊，停停停，哼，不是说要和我保持距离吗？你怎么乱说呀？我说什么了？恐同啊，我哪里恐同了？我可没说过这话哦，只是别人听了我的话，对你产生了这种印象而已。你都有对象了，还不是女的，我们不应该避避嫌吗？啊？谁告诉你我有对象的？啊？你没有吗？没有。那天的小哥普通朋友而已。管成啊，你不是直男吗？只要你够直，我们有什么好避嫌的？哦，好像是哦。那我们还要保持距离吗？哎呀，不了不了，我都差点忘了自己是直男了。啊？所以你这么晚来这儿有什么事吗？啊，对了，你有看到过一个 U 盘吗？ U 盘？是啊，想着可能落在舞蹈室了，所以过来找找。唉，如果找不到就算了。云飞，排练了。来了，我先排练了，要是找到的话再联系你。那拜托了。哼，原来是你的呀。啊，管成，你 U 盘找到了吗？没有，云飞说会帮我留意，实在找不到就算了。云飞，你们关系挺好呀。是吗？我们算关系好吗？你干嘛突然嘚瑟呀？快点儿，我要上厕所。哦，马上马上。同学，五个奶茶。喂，什么 ？U 盘找到了？现在吗？那还真巧啊，我刚下班。定位发你微信了，找不到记得给我打电话。速度还挺快。这是，怎么是酒店啊？酒店？来了。哟，
你还挺快。啊哦，奶茶店离这儿没几步。进来吧，不用换鞋。好香啊，什么味道？哇，嘿，你随便坐，我去拿 U 盘。啊，好。他平时就住这里吗？哇，漫威模型，美盾盾牌 ，VR 眼镜，嚯！看来他的爱好和普通男生也差不多嘛。嗯，这是投篮机。管城，你在那干嘛呢？啊？哎，我看你房间有个投篮机，可以玩吗？可以啊，不过得下点赌注才行哦。可以啊，我高中可是校队的呢。哼，是吗？这不可能，我不会输的。毕竟是自家的篮球机嘛。赌约别忘了哈，一年的珍珠奶茶，你请。知道了。他这么喜欢喝珍珠奶茶，和豆豆一样。嗯，要喝吗？我一个人也喝不完。你一个人住吗？怎么了？就是觉得一个人住好像少了点什么。我一个人住习惯了。喏、哦，嗯，拿着。是啊，云飞也是单亲家庭。云飞，要是不介意的话，我以后过来玩啊。哦，那就别以后了，今天就可以留下。啊？我开玩笑的。我看出来了。不过不怕别人说闲话吗？哎，这有什么呀，咱俩都一起跳过拉丁了，况且我可是钢铁直男，我们不可能的。确实不可能。我应该没说错什么吧，怎么突然不说话了？嗯，这张照片，这上面的是云飞吗？哈，哎，别动。这是怎么了吗？对不起，我不知道这张照片对你来说这么重要。重要？并没有，让你看到我以前的样子，见笑了。所以这上面的人真是你啊？是啊，很傻吧？哎，没有没有，看起来很温柔，而且特别像我以前认识的一个人。谁啊？哦，小城哥哥，豆豆。好像在哪儿听过这个名字。上次在奶茶店我提到过。说来也巧，豆豆也喜欢珍珠奶茶，他脸上也有一颗痣，和你的一模一样。但除了这些，你们是两个完全不一样的人。是吗？我有些好奇啊，我和他哪里不一样？嗯，他哟，老管啊，看我把谁带来了。嚯，小城都长这么大了。爸爸说不可以摸头，会长不高的。不摸不摸啊。那个孩子是？哦，那是隔壁的小孩，叫豆豆，也怪可怜的。收啊，我叫豆豆，以后我可以跟你一起玩吗？啊，可。跑什么呀？一颗糖就把你收买了。可惜啊，我现在没有糖给你吃。什么呀，我早就不吃糖了好吗？总之豆豆和你特别不一样，他不敢滑滑梯，也害怕昆虫，连蚂蚁都不敢踩。嗯，你干嘛？吓我一跳。有蟑螂。好大一只。这样看他们确实很不一样啊。哎，说实话，我差点以为你就是豆豆。啊？如果我说我就是呢？啊？这怎么可能嘛，你刚刚连豆豆是谁都不知道。哥，你干嘛这么叫我啊？我可以这样叫你吗？可以啊。哦，对了， U 盘忘了给你了。哦，对对对，差点忘了都。下次可别再丢了。放心吧，那个时间不早了，我就先回去了啊。好，路上小心哦，哥。
真是的。你是谁？这么晚在云飞的房间里做什么？啊，这个人怎么这么像照片上的那个？你是谁啊？我在这里很奇怪吗？啊，云飞，还敢躲我？为什么不接我电话？我为什么要接？哎，兄弟，吵架归吵架，动手就不好了吧？你他妈谁呀？不管怎么说，还是不要使用暴力。兔子还学会咬人了呀。关城啊，你先走吧。这不好吧？我走了你俩打起来怎么办啊？他是我老同学。啊，谢谢你，不过我想自己解决。只是老同学啊。废话少说，跟我进来。那好吧，既然他们是这种关系，那我也不好再插手了。碍事的人终于走了。嘿，这人怎么这么讨厌？昨天也不知道云云飞怎么样了，也不知道他还记不记得要我带奶茶的事。云云，他脸上的伤痕不会真的和那个人干架了吧？你怎么来了？你忘了我们的赌约了？你的珍珠奶茶你还记得？谢谢。云飞，你脸上那个伤……哦，我今天有点事儿，就不留你了，改天说吧。哎，等等，云飞，他都不打算和我说说吗？我回来了。哎，关城，叹啥气啊？怎么发消息也不回了？你干嘛？哎，谈恋爱了？什么嘛，我是在和云云飞聊天。于云飞？是啊，发消息也不回。急死人了。你那么在意他干嘛？一般选修课结束大家也就散了。哎呀，人家不回消息你也别叹气哈，与其在意这些，还不如在意我呢。哎，比如我花呗没钱了，你借我点呗。也是啊，选修课结束大家都散了，我和于云飞也会如此吧。这次班会呢，主要就是两个事。时间过得真快、啊，希望大家都转眼间就到了十一月底。知道了。也不知道那几只猫咪怎么样了，会不会着凉？班会终于结束了。又要搞什么文化节？去年就没人参加，希望今年也不要抽到我。哎，怎么找不到了？你找什么呢？去年不是有件衣服没咋穿过，想着要不要拿去给猫做窝，怕它们着凉。你是不是傻呀？猫咪它会长毛的呀，哪会那么容易着凉？哎呀，就是担心嘛。我先出去了。自从上了拉丁的选修课后，就很少来喂猫了，也不知道这群小崽子还记不记得我啊。于云飞，管城，自从那件事后，就没能好好的和于云飞说上话，感觉他心情似乎也不太好，我也不想太打扰他，但是却很在意。云飞，你在这儿撸猫呢？是啊。连话都变少了。关城啊，上次让你看到那样的事情真的很不好意思。没事，家家都有本难念的经不是吗？你还真是天真又善解人意啊。难道你都不好奇还疼吗？这下手也太重了吧，怎么到现在还有印子？早就没感觉了。是吗？不过你还是和那个人不要有接触的好，哪有二话不说就动手的呀。那你保护我哥。我可是被坏人缠上了呢，好惨一难的呀。需要报警吗？不用。那看在你叫我一声哥的份上，只能保护你了。那好啊，不过我从刚才就好奇，你一直抱着衣服干嘛？差点忘了，这衣服啊，这是猫窝吗？什么时候安置的呀？这个猫窝是你弄的吗？是啊。没想到你还挺有爱心的嘛。那你没想到的事情还挺多。也
也是，毕竟咱们也刚认识没多久。谁不是从陌生开始的呢？啊，就比如这只猫，刚遇到的时候见到我就跑，后面喂的次数多了，就开始建立起信任。这样毫无防备地暴露在眼前的样子，简直太可爱了。啊，原来你撸猫还挺有一套啊。那是。不过，总算和云飞有一个相同的爱好，居然也喜欢撸猫什么的，挺好的。啊，系上吧。啊，天气冷，别着凉了。哦，好了，我去吃饭了，食堂再晚就没菜了。嗯，那我就先。关城，嗯，等一下。怎么了？你知道，你刚刚是在撩我吗？啊？给我来一份酸辣土豆丝儿。哦，我要一份酱鸭腿儿，谢谢啦。我去，人满为患啊！哎，李琦，嗯，咋了？你觉得天冷给人家披外套？算撩吗？啊，所以你刚刚是匆匆出去撩人啊？哎呀，你别乱讲啊，我就是看人家冷给人家披件衣服，这不是很正常吗？哎，这么好心啊。不过还是好疑惑啊，云飞为什么要这么说呢？啊，撩你？对啊，哥，你对我这么好，难道就不怕我喜欢上你吗？不可能吧，我是直男癌。是啊，但我不直啊。所以云飞是想让我别对他太好吗？这样吗？嗯，对。可是披外套就是一个普通的关爱行为啊。嗯，你脚怎么了？啊，没事，就是这拉丁舞鞋穿得太硌脚了，可能有点磨破皮了。脱下来我看看。这个就不用了吧。居然起了这么大一个水泡啊。等一下。好了。那云飞，你这是在撩我吗？啊？你居然还在想这件事情啊。上次我只是跟你开个玩笑，你居然这么当真啊。啊，是开玩笑吗？对啊。而且我怎么忍心破坏咱们单纯美好的兄弟情呢？有些时候真不知道云飞哪句是认真的，哪句才是开玩笑。但是云飞，谢谢你把我当兄弟。你也是。好啦，下课了，大家回去好好练习，争取最后拿个好成绩。好。哎，就快考核了吗？啊，时间过得好快啊。是啊。我听我朋友说，一般选修课认识的，一学期后可能就不会再联系了呢。是吗？我倒是觉得我们会很有缘哦。啊，有缘？虽然一直都觉得和云飞确实有种道不明的缘分，但是为什么偏偏是以这种方式？云飞哟，缘分呢、啊、哥，你怎么有空来我们舞蹈协会了？稀客呀。这个说来话长。哎，管城，这边集合。哎，我是被强行安排参加文化节了。嗯，好了，管城别难过，这不还有我陪着吗？管他爵士钢管脱衣舞，我陪你一块跳。云霄一九一二班的同学到这里集合了，快点快点。那回聊。嗯。陈哥啊，现在距离文化看消息。消息。哦，告诉你个秘密，文化节各班节目进度监督的负责人是我。啥意思啊？这什么什么监督啊？啥意思啊？意思是从今天一直到文化节结束之前，我们可能得天天见面了。啊，缘分呢，哥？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1234567，然后转身，对，转身，咋转啊？你这跳的啥玩意儿啊？云飞，你没看到我正排练的吗？你快回隔壁教室去。回去？你别忘了，监督你们的排练进度也是我职责的一部分哦。哎，那你去其他班监督去。你在这儿我怪不好意思的。你们跳的是基地的主题曲吧？哎，你怎么知道啊？这个我高中的时候就跳过了，很简单嘛，
重点就是高潮部分顶胯那个动作。啊，哪有什么顶胯的动作啊。唉，你连自己跳的动作是啥都不知道，看来只好亲自给你示范了。先把马步扎实了，然后重心转移右腿，身体跟着一起摆动，头也要做出甩头的动作。哇，然后重点来了。啊，我去，这哥们撩到我了。哇，哎，兄弟，你跳舞的样子好帅啊。哎，教教我们吧。除了拉丁舞以外，其他现代舞种他也会跳，只是没想到他能跳得这么厉害。突然觉得自己当他舞伴的时候是不是很拖后腿啊。给你的。啊，谢谢。所以怎么会想到参加文化节呢？你看起来并不像有这方面兴趣的人呢。这个啊，其实是之前上拉丁课的时候撞见了我们班长，他看到我在上拉丁课，就觉得我可能有这种技能，就被叫来参加了。就这样？对啊。我是不是很倒霉啊？明明一点舞蹈天赋都没有，虽然说不是自愿的，但是还是不想拖后腿啊。文成，别偷懒了，快来排练了。啊啊，来了来了。哎，又得去排练了。哥啊，加油。今天很晚了，我们就先回去了。哎，一起吧。那云飞，我们也先走了。好，路上小心。哎，这哪个班啊，居然排练比我们还晚。不知道啊，天气预报说今晚下雨，还是早点走比较好。嗯，这不是管成他们班排练的教室吗？管成居然一个人在练习，明明还有一个月的时间排练，傻傻的。哎，再来一遍。不过认真的样子还挺帅的。哎呀，怎么了？快扶我，我的腰好像闪到了。哎呀，你可真是不让人省心呢，千万别乱动哦，哥。啊，云飞，是你啊。你也真是傻，居然一个人排练到这么晚，我要是没看到怎么办？那我就自个儿慢悠悠回去呗，多大点事儿啊，你快扶我起来吧。不疼了？疼啊，不过这地板太凉了，一直躺着也不是个事儿啊，况且也不能让你一直帮我按着吧。是吗？关城，我突然发现你这人有一个毛病啊。啊，我咋了呀？有点太过独立了。啊，因为不想拖别人后腿，即使不情愿却还是默默地在背后努力，又因为不想耽误我时间，即使腰疼也要起来。这有什么问题吗？问题可大了，你知道吗？朋友之间就是要相互亏欠，才会让彼此的情谊更深更重。你这么不愿意给人添麻烦，要如何去亏欠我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对啊，朋友之间难道不应该是真诚相待就好了吗？为什么非得相互亏欠啊？你还真是天真啊。啊，这个世界上哪有那么多真诚的人，即使有，谁知道真诚的表面下是否藏着另一副面孔。而你所谓的真诚，最终换来的不过是虚情假意，遍体鳞伤。如果真诚相待就可以的话，又怎么会有那么多人学会了伪装？那云飞，你待我是真诚的吗？其实我去，要下雨了，赶紧找个地方躲一下。我也太倒霉了吧，腰还没好，雨又下起来了。啊，云飞，你怎么了？没事儿，就是一下雨容易头疼，老毛病了。那怎么办啊？这么关心我，那不如你随便给我讲点故事，让我分下心。故事？那天我讲了和豆豆骑自行车从小乡村到了镇上，就为了买珍珠奶茶的事，还有追蝴蝶、看夜景和太多太多的童年回忆。只是唯一没有和于云飞讲的事。来来来，多吃点，这是管叔叔做的鸡汤。管成，你看豆豆吃饭多斯文啊。啊，
你再看看你啊，以后娶得到老婆吗？那我长大后娶豆豆为妻。笑什么啊？傻孩子，男生和男生是不可以结婚的呢。为什么呀？你长大了就懂了。那时候的豆豆真是太可爱了。是吗？啊？你这么喜欢豆豆啊？只不过这种天真，谁能一直保持住呢？而你心中的那个豆豆，还会是你记忆中的样子吗？啊？这个我没想过啊。好了，雨停的差不多了，我们回去吧。啊，哦，好。我似乎没说错什么呀。哎，你慢点啊，我的腰啊。多走走就好了。为什么感觉有点不高兴啊？啊，小心。这什么司机啊，没看到这么大俩人吗？云飞，云飞，你没事吧？啊，我没事。我看你都吓呆了，还说没事。我只是被你。被我？哦，没什么。就是被你的憨憨行为惊呆了。穿得这么白，居然逞英雄。也不看看对象。我只是条件反射嘛。只是条件反射吗？谢谢啊。你真的很好呢。啊，小事，反正我本来就很苍啊。哎呀，室友发语音过来了。管成，你看看现在几点了，你人呢？宿舍马上就关门了，你知道吗？什么？这不是下雨了吗？行，我帮忙和宿管说一声，挂了啊。怎么了？头又开始疼了？没，你赶紧回宿舍吧，要关门了不是吗？得嘞，我还是先送你回去吧。啊，那宿管那边？你家不是有个沙发吗？我看着还挺大。你认真的吗？看你衣服都湿透了，这个湿睡衣记得换上，还有一次性牙刷、毛巾都在这儿了。咋这么齐全呢？你是不是早有预谋啊？啊，看来你还真是越来越了解我了呀。啊，哈哈，得了，我得去洗漱了。开玩笑，果然还是开不过你云飞。这么信任我？我去，这个身 V 是不是 V 的有点过了呀？云飞，你难道就没别的？啊，睡着了。止疼药，这么难受啊？居然需要依靠止疼药缓解头痛。云飞，云飞，真的睡着了。啊，去床上睡吧，别着凉了。怎么又不说话了？啊，吓死了，差点就倾倒了。不过长得倒还挺俊啊，这皮肤又白又嫩，睫毛也长长的，一表人才又多才多艺，说的就是他吧。唉，可惜了，偏偏不喜欢女生。管成，哎，我是不是打扰到你了？我还是先……别，哥，别走，再陪我聊聊呗。明天再聊呗，都这么晚了。不要，就现在。我有个问题特别想问你。什么问题啊？你有喜欢的人吗？啊？没有啊。你问这个干嘛？胡说，你明明就喜欢豆豆。豆豆？怎么就扯到豆豆了？没发烧啊？怎么感觉云飞今天迷迷糊糊的，反而更像豆豆了。云飞，我也有一个问题突然想问你。问呗。你是怎么知道就是那个
不喜欢女人的？不记得了。啊？不记得了？我姑姑说，因为我小时候生了场大病，影响了记忆。啊？所以从记事开始，就一直对女人不感兴趣。这样啊？我都不知道你还遭遇了这些。不过，不过什么？我隐隐约约的记得一件事儿，似乎有一个小男孩曾经信誓旦旦的对我说过。说什么？说要娶我。你说什么？那你还记得那个男孩的模样吗？啊？哎，睡着了。这个睡姿简直和豆豆一模一样啊。天哪，明明这么明显的事情，我怎么才意识到云飞就是豆豆啊？所以云飞就是你的那个发小？对啊，只不过因为一些原因，他似乎不记得我了，而我居然因为他的改变迟迟没能认出他来。哎，这也太戏剧了吧。那他什么反应啊？哎，这个我还没和他说呢。没说？为啥不说？这要是一开始，我立刻就相认了。但是现在我这一天天的老是在云飞面前豆豆来豆豆去的，跟个痴汉似的。要是让云飞知道他就是豆豆，那得多难为情啊。至少我现在还没法对云飞说出口。今天又轮到你值班了呀。云飞，他刚刚没听到吧？哥，他又叫我哥。对啊，小时候他就这么喊我了。云飞真的一点都不记得我了吗？喂，哥。啊？我说我要一杯珍珠奶茶。好好，我给你安排。双份珍珠，可不要忘了哦。知道了。哎，那位小哥，账直接记在管账头上吧。啊？这个说来话长，你照做就完事了。行吧。管程，又咋了？飞仔，真是奇怪啊，从刚才开始就一直回避我的视线，还突然叫我飞仔。你在心虚什么呀？没有啊。那你转过来看着我。我这不是要做奶茶吗？哎呀，给我。你大爷，真墨迹，我来做。什么事儿啊？我没事啊。倒是你不像是没事的样子啊，哥。嗨，我能有啥事儿啊？我就是。不准回避。小陈哥哥，抱抱。呆萌可欺，霸道骚气。嗯？怎么不说话了？云飞他小的时候，我也特别讨厌别人知道我没爸爸。我以为你早就知道我不喜欢女人。好大一只蟑螂啊。究竟一个人发生了什么才会有如此大的转变啊？你问我去年贴吧里关于云飞的帖子？嘘，你小声点儿。你问这个干嘛呀？我就记得有人说云飞混迹酒吧，私生活混乱什么的。放屁。哎，你凶我干嘛？又不是我说的，帖子里就这么写的呀。再说你和云飞才认识多久啊？万一是真的呢？我不信。反正帖子早就被删除了，你问我还不如去问云飞，或者云飞的朋友。云飞的朋友？说吧，找我什么事？你叫管程对吧？啊，我见过你。不过我为什么要和你讲云飞的事情？这个对我来说有什么好处？再说了，你是云飞什么人？你们关系很好吗？关系好的话，你自己不会去问他吗？我姑且算是云飞的哥哥吧。哎，那云飞听你的话吗？我不知道啊。不过你说的对，我还是自己去问云飞好了。等一下，这种事情直接问本人不太好吧？毕竟还是挺敏感的。是吗？告诉你也可以。
不过我有一个小小的条件。什么条件啊？你得帮我把于云飞约出来。约出来干嘛？聊天啊。聊天啊？哦，那我可以试试。耶！哎，关于云飞，这个你就问对人了。在这个学校里，还真没有比我更了解他的人了。是吗？你可能不知道，我们之前可是一个宿舍的呢。然而刚开始见到他的时候，和现在简直天差地别。你好，我叫蓝七，同学你叫什么名字呀？叫我于云飞就好了，我是从恩市来的。那巧哎，我也是恩市的，需要帮你拿行李吗？那个时候的他总是拒人于千里之外。好，只是没想到这样的他也是学拉丁舞的。可是身为舞伴的他却总是避开我的肢体接触，这让我开始怀疑他和我是不是同样的人。而我来不及求证，云飞就突然请了一个月的假。什么事儿啊，突然请这么长时间的假？等我再见到他的时候，整个人都变了。云飞，你这一个月到底去干嘛了呀？怎么都联系不上？你这么关心我，蓝七，你不会以为我一点都看不出来吧？你在说什么？我早就知道，你和我是同一类人。其实我，我只是开个玩笑而已。你还真是天真的可爱啊！他以玩世不恭的形象重新出现在我眼前。是不是我对于云飞的认知一直都太浅了？直到我看到他走进一家酒吧。等等，你既然是于云飞的哥哥，怎么会不知道这件事情？这个难道是秦哥哥啊？什么呀，我是直男。哦，是吗？我管成就算再怎么单身，也不会对云飞有什么龌龊的想法的。那如果我说贴吧里说的都是真的，你相信吗？我肯定是不信的啊！我所认识的云飞根本不是这样的人。什么嘛，居然一脸很了解云飞的样子。哥，哎，陈哥，啊，云飞，你是在神游太空吗？你今天看起来很不专心哦。啊，下课了吗？对啊，马上就要考试了。你是舍不得放手吗？最近特别容易困呢，可能是有点犯傻了吧。是吗？我待会儿还有课，就先走了。快去吧。快去上课吧。去上课的是我，你急什么呀？总之云飞混迹酒吧是真，至于私生活混不混乱，那是他自己的事情，和我们和你没有关系吧。虽然确实无关，但是让云飞变成现在这样的原因到底是什么呀？这是之前帖子的截图，不信你自己看吧。这件事情发生在昨天晚上大半夜，我经过一家酒吧，看见一个熟悉的身影。18个？逗我呢？同时交往18个男朋友？怎么还没走啊？啊，看什么呢，哥？啊，拉丁舞协会的云云飞明明长得人模人样的。我们学校居然有这样的人，真恶心。呸，渣男。写的可真好啊。云飞。你都看见了？我又不瞎。你可千万别误会，我就是好奇。我知道这上面说的一定是假的，对吧？是吗？那你知道什么是苍蝇不叮无缝的蛋吗？我可能真就如同这上面形容的那样，那你会怎么办呢？远离我？那我一定是选择把你从这样的生活中拉出来啊。拉出来？你要怎么拉呀？我也不知道啊，我只是觉得如果你真是这样的人，也并不会得到真正的快乐。我只是希望在我力所能及的情况下你可以好。你怎么真信了？我真难过啊。不是，我知道你是开玩笑的，
我并不相信这帖子上说的呀。滚成，你别这样啊。你还真是和所有人都不一样。等等，你说什么？就是蓝七让我叫你去喝茶，你去不？所以你是为了帖子的事情把我卖了是吗？他不是你朋友吗？哼，朋友啊。没想到菲菲居然肯来。啊，云飞，你来了，真过分啊，居然让我等这么久。哎，坐下。是谁允许你把那些给管成看了？那些什么，这些都是他自己要看的。他要你就给。那他知道这个帖子就是你写的吗？所以你是因为这个才不接受我的吗？你明明知道是因为玉元飞，我那么喜欢你，没想到你是这样的。你喜欢他？你谁啊？这和你有关系吗？你看，他宁愿和一群素未谋面的陌生男人在一起，都不愿意看你一眼。你的情绪根本对他造成不了任何影响。我说，你和我说这些到底想干嘛？哼，我要是你，我就会把这一幕拍下来，然后曝光出去，自己得不到的，不如毁掉。啊，对不起了，你也知道我当时都醉了，我们不聊这个好吗？除了帖子的事情，别的你没告诉他吧？放心了，我知道那些事情你一直都不愿意提。那就好，我的事我只想自己告诉他，你最好别插手。只想自己告诉他？为什么？难道你喜欢他？你喜欢那个人对吗？还需要我回答吗？啊，岳飞，你疯了吗？你那个朋友根本跟我们不是一类人，你难道看不出来吗？所以呢？所以你们根本不可能在一起。你可不可以别做梦了啊，云飞？何况他还又蠢又憨，我哪里比不上他了？说完了吗？我管成他确实又憨又蠢，还很迟钝，心里的心思也全在脸上。但是他至少不会和你一样没有自知之明。即便是没有他，没有管成的存在，我也绝不可能会去喜欢你。不过有件事情你倒是说对了。什么？我确实就是喜欢管成。2018年5月2日这是母亲去世的第八个年头。妈，我又来看你了。你知道吗？今年我已经18岁了，也算是正经的大老爷们了。你不是一直都希望我能上大学吗？我告诉你哦，我马上就要高中毕业了。我一切都好，只希望你在另一个世界里也开开心心的，我就满足了。走吧，关哲，时间不早了，难得来一趟，去你阿姨家看看吧。嗯，每年的这一天我都会回来这里，回到那个充满儿时回忆的地方。姥姥，回来了，小陈。哎，妈妈，想买桃花。先不买了，家里那么多，都带不过来。妈，你不是说好带我去游乐园玩吗？我要去，我要去。妈妈今天不舒服，不能陪你玩了。你说好要陪我的，你骗人！快点起来啊，妈妈！你在干什么？不是让你不要打扰妈妈休息吗？爸，你出去。妈妈她到底怎么了？小陈哥哥，小陈哥哥，你在这里干什么呀？我妈妈生病起不来床，我好难过。那你知道是什么病吗？不知道，大人们都不告诉我，都瞒着我，觉得我还是小孩子。小陈哥哥，你跟我来。这是要干嘛呀？小陈哥哥上车，带你去个好地方。
喏，给你。嗯，这是珍珠奶茶。以前爸爸妈妈吵架的时候，奶奶都会买这个给我喝，喝完心情就变好了。真的吗？所以小城哥哥，喝完了就不要难过了，好吗？嗯，好。哎，好甜啊！是吧，是吧？哎，确实，突然就没那么难过了呢。小城怎么跑这儿来了？啊，姥姥，这家房子已经空了。他们家最后一位老人在今年年初的时候去世了，估计也不会再有人回来了吧？是吗？好了，饭煮好了，就等你了。哎，来了。像豆豆这样的人，可能很难再遇到了吧？要是能再遇到，就好了。还有，记得第二季还来看我们哦。不过有件事情，你倒是说对了。什么？我确实就是喜欢管车。所以你别再缠着我了。嗯，他怎么会在这儿？嗯，啊，玉云飞，你在这里干嘛？啊，撸猫呢。是吗？你一直都在吗？没有，我原本打算和同学去商场看看文化界表演穿的衣服，结果呀，就看到这小家伙了。你还真是很喜欢猫啊。嘿嘿，是啊，以前村子里流浪猫特别多。啊，是吗？哦，对哦，于云飞他不记得了。其实小时候我住在农村，有很多小野猫，但是妈妈猫毛过敏，我也不敢把小野猫带回家，只能每次从家里偷摸着拿点剩菜剩饭出去。那个时候，在我的认知中，猫咪和人一样，并不知道有些食物对猫咪来说是毒药。是什么？牛奶。当时春天有一整窝奶猫出生，但是猫妈妈却不见了，我还特地跑到镇子上用零钱买了牛奶，结果。你也不用太自责，每个人都是在诸多的好坏经历中逐渐成长的，至少你是善良的。是吗？可是我心里头总放不下。其实以前我家里也养过一只哈士奇。哈士奇？对啊，名字叫咪咪，长得很好看，特别招人喜欢。当时刚抱过来的时候还是幼崽，很萌很可爱，结果越长大越调皮，我父亲和母亲都不爱去管它。后来生的小狗也全部被卖掉了。然后呢？被丢弃了。丢弃了？是不是很可笑啊？最可怕的是问他们送去哪里了，没有人回答。所以啊，虽然你因为自己的懵懂做了一些不好的事，但比起一些大人们啊，善良多了。为什么于云飞提到家里人的时候会露出这么冰冷的表情啊？难道改变他真正的原因并不是帖子上的恶意抹黑，而是原生家庭？在他离开村里，踏上父母接他回市区的旅程的那一刻，就不再是以前的豆豆了。我为什么要去探究他的变化呢？也许于云飞、豆豆从来没有变啊。管城，喂，发什么呆呢？啊，哎，哥，你这是干嘛呀？我还以为有蚊子呢。是吗？那为什么还抓着我的手不放啊？不好意思，没回过神来。哎，到底是哪家的姑娘让你这么日思夜想，想到愣神啊？没有啊，其实我刚刚在想你。想我？就是在想你父母擅自把狗狗送走，你一定很难过吧？难过？当然难过啊，
现在跟你这么讲，我的心都还痛痛呢。我的咪咪说没就没了。哎，跟我来。哥，你这是要带我去哪儿啊？嗨，请你喝奶茶。这么突然的吗？不突然，再说我本来就欠你的呀。因为十几年前你在我难过的时候，哥哥也是像这样。为什么全是珍珠？奶茶呢？我加了三份，都是你的。我看你很喜欢珍珠，就想着再多放点。这样啊？怎么不喝呀？不喜欢吗？喜欢，我喜欢。怎么样，好喝吗？好喝。这喝奶茶的样子。对了，你不是要准备文化节的衣服吗？哦，这个啊，让别人安排了。反正我这人也没啥审美，帮不上什么忙。这样啊，那我还挺期待的你文化节的表演。行啊，那我到时候第一个给你看。那一言为定哦。来啊，嘴巴微张。等等，你干嘛？抹口红呀。不是，我一个大男人抹什么口红啊？我不抹。你看你粉底都打了，不抹口红多没气色呀。哎，我觉得我现在就挺好的呀。该咋整就咋整，你磨叽啥呀？又不是天天让你抹，多简单一事儿啊。你谁啊？啊，是我呀，李琦啊。就先乖乖让他给你抹了，回头悄悄擦掉呀。这样啊？我去。他们是怎么回事啊？嘿，你别说，哎，我们这样回头率还挺高，说不定我可能是个大帅逼。你真的好好照顾镜子吗？明明是被偷笑了呀，还说要第一个去找云飞，现在这样绝对不能被他看到。那个，我去个厕所，马上回来。快点啊，马上就彩排了。厕所人还挺多呀，还是赶紧洗掉吧。呀，洗不掉，咋还这么油？哎呀，怎么办？我也没带纸啊我。不好意思啊兄弟，你有纸吗？借两张。怎么不说话呀？谢谢啊。啥玩意儿？居然把嘴弄成这个样子，还真是不小心啊。这个熟悉的声音，居然是你，云飞！我还以为换身衣服，你就不认识我了呢。什么呀？你这样不说话，根本不知道是谁好吗？云飞，你在这里啊！待会儿记得去彩排，我们第八个。好。所以你为什么要一直挡着脸啊？我不是化了个妆吗？比较奇怪，有点不好意思。你是第一次上舞台，对吧？对啊。你放心了，一般观众离舞台很远，根本看不清脸。所以一般舞台妆就相对浓艳，不会很奇怪的。啊？这样的吗？那我现在看起来不奇怪吧？完全不。你可能啊，是没见过我的女舞伴化的妆。拉丁舞女生的妆面可远比你现在的妖艳多了。所以啊，我反而觉得你今天还特别的帅气。你怎么突然不说话了？没，就是觉得你怎么穿啥都好看啊。是吗？那你说说你有没有被我迷倒呢？飞仔，你又调皮了。我就是抱着纯欣赏的态度。真失望。管春，你怎么还在厕所呀？要彩排了啊？李琦，你等等我。云飞他平时就是喜欢开开玩笑，大家关系都挺正常的。我知道，不过你到底在解释什么呀？我就是有点纳闷，你明明知道云飞不喜欢女生，居然还会和他关系搞那么好，你就不觉得很奇怪吗？啊，
哪里习惯了？就像刚才啊，被一个男生壁咚什么的，我可接受。壁咚没什么呀，他就是开个玩笑而已。开玩笑啊？哎，如何？我操，你脑子瓦特了吧？人就是开玩笑，我也是开玩笑，你干嘛只打我呀？虽然说不上哪里怪怪的，但管成，你绝对有问题。不是，我怎么了呀？别说了，彩排去。什么呀？我和云云飞哪里有问题了？好，停！这什么玩意儿啊？乱七八糟的。你们是太紧张了吗？这是我第一次上台。我也是。我也是，有点慌。怎么了吗？马上就要上台了，结果他们各种紧张，各种出错，怎么办呢？哎，这样啊。云飞，嗯，哦，你怎么来了？过来看看你们，是紧张了吗？云飞，你别光和管成说呀，给我们也开导开导呗。哎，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。好啊，我知道对于你们来说，没什么舞台表演经验，所以容易紧张，容易出错。但是换一个角度讲，不如把这个当做人生的一段经验，紧张也好，出错也罢。这都是你们生命中在舞台上的一段旅程，可能一生中也就只有这么一次，倒不如好好去享受。这样想，有没有轻松很多？哎，我瞬间就不紧张了呢。我们就当做玩就好了。哎，对对对，我也是。管成，你呢？我？哎，说来也奇怪，我一看到你，瞬间就不紧张了。哎，是吗？对啊，好奇怪啊。我的天哪，人好多呀。下一个就是我们了吧。有句话我知道现在不应该说，但是我总觉得。哥。哎，飞仔。抱歉，他怎么又来？下一个就是你们了吧。舞台地板有点滑，记得注意安全。哦，好的。上台了。你等一下。你是对我有意见吗？啊，没有啊。就是觉得你和管成关系还挺好，挺关照他的，挺好，挺好。是吗？这个你都看出来了。他这么一个钢铁直男，你俩能好成这样也挺稀奇的。是吗？只能说我和管成有缘吧。你说呢？啊，我说。我怎么说呀？总不能说我觉得你快把我兄弟掰弯了吧。但是我说不出口呀。云飞这个人也太可怕了吧。李希，来排队了。哎，来了来了。哎，刚刚你和云飞说啥呢？你能别那么关注云飞吗？真替你感到担忧。啊？我有什么好担忧的？哎呀，就是说让你好好跳，他会在台下看着。好，那么我们有请营销二班的同学为我们带来的舞蹈 Can't Say No。气势还挺足啊。是吗？你不会去教过他们吧？嗯，你看那个男生居然能看到你跳舞的影子，真是稀奇啊。哈哈，终于结束了，以后晚上又可以在寝室打游戏了。老队伍四缺一，管成你来吗？哎，人呢？管成。飞仔，李琦说你会在边上看着的，你看到了吗？我一个动作都没错。感觉要不是你一直帮我，我也没那么有自信，然后学那么快，我真的。哦，嗯，我有看。你这也太热情了吧。胸膛贴得好近，这是云飞的心跳声还是我的？那我这个师傅没白当嘛。你们也要加油哦，要是给舞蹈协会丢脸了会有惩罚哦。啊，你这真的是鼓励吗？我都有点紧张了。是因为刚跳完舞吗？这种喘不上气的感觉是怎么回事啊？喂，广成，你怎么慢吞吞的？一会儿回宿舍打游戏不？啊，现在回宿舍？这文化节不还没结束吗？不留下来看一会儿吗？留下来看一会儿？你什么时候对表演这么感兴趣了？没有啦，就是觉得平日里云云飞都很轻浮，爱开玩笑，但今天居然那么认真地给我们开导，
这件事对他来说一定意义非凡吧，所以。哎，关城，不走吗？李琦，你先走吧。啊？下面有请舞蹈协会会长孙艳茹和副会长于云飞带来的拉丁舞表演。哇！意气风发，目光坚定，皎若游龙，这样的于云飞还是第一次见。哇，我好爱，这也太性感了吧，厉害吧，这是我兄弟。啊，兄弟，我说的是孙艳茹学姐。哎，是吗？哎，那你不觉得我兄弟跳的也很性感吗？男的，你让我怎么觉得呀？是他，他怎么会在这儿？啊，找云飞？云飞不在吗？刚刚也有人找他，现在估计已经走了吧。啊，走了？哎，你不觉得那个男生很帅吗？头发长长的，很有型。哎，走了不和我说？不可能啊，发消息也没回，算了，打个电话好了。我让你放手。我就不放，把电话挂掉。这个声音啊，喂，你干嘛？对我兄弟做什么呢？啊，怎么又是你？我没事，哥。怎么可能没事啊？你都被你这老同学非礼了。谁说我只是于云飞的老同学了？你几个意思啊？ EX， 知道是什么意思吗？啊， EX， 为什么于云飞没和我说？他也不反对的样子。就算你是他的 EX 都不行，都是 EX 了，你心里没点数吗？不是，你是谁呀？我和于云飞的事轮得到你来插手吗？哪位新欢？你给我闭嘴。管成，你先走吧，这点小事我自己能解决。啊，自己解决？对啊，我是成年人，可以自己摆脱麻烦的。不是说好的我来保护你吗？你又要把我推开吗？你没听到吗？云飞都让你走了，那这不是和上次一样吗？你就这么不信任我吗，云飞？啊？你的保镖走了，你居然还笑得出来？我为什么会笑不出来？你要知道，我敢亲你一次，就敢亲你第二次。那你来啊，多少次都一样，多少次都回不到从前了。从你背叛我的那一刻开始。可是你别忘了，当初你被全班欺负的时候，你迷茫的时候，你孤独的时候，是我。然后呢？我是不是要对你感恩戴德，乖乖听话，然后任凭你给我戴绿帽？于云飞，我不相信我们三年的感情。够！你别过来了，在我这里绝不会有第二次机会。所以，学长，啊，不，引流，离开我的生活。OK， 我要是说不 OK 呢？抱歉，没有这个选项。哎呀，烦躁！那个人原来是云飞的 EX 吗？他一而再的找云飞，到底要干嘛呀？难道是复合？哎呀，算了，反正云飞根本就不信任。你好，我叫于云飞。拉丁舞没有你想的那么简单。怎么觉得我眼熟？哎呀，为什么满脑子都是云飞啊？走开走开。婉成，你还没好吗？我要上厕所。嗯。婉成，你洗澡的时候想什么龌龊的事呢？辣眼睛。啊？说什么呢？什么辣眼睛啊？溜了溜了，我去隔壁上厕所。不是，这是为什么呀？奇怪，真的是太奇怪了，昨天居然想着云飞就……哎，我是不是单身太久了呀？李琦，你咋吃饭还看书呢？不瞒你说，上次文化节过后，你哥我吸引了不少女生，这本书就是那姑娘安利我的。
啥书啊？好看吗？居然吃饭都在看。哦，就是男生之间社会主义兄弟情那种漫画。你看这玩意儿干啥呀？为了追妹子，拼了。哎妈，差点噎住，我去买瓶水。你去吧。哎，这都什么事儿了？我回来了。哦，不是我说，现在物价涨得也太快了。以前矿泉水1.5块，现在都要3块。反了？你要看啊？不，我不看。这，哎呀，我怎么回事啊？居然会好奇那些东西？哎呀，哼，都到教室门口了，不进去吗？啊，云飞。怎么在面壁呢？就靠墙歇会儿。歇会儿。嗯，是吗？那快点进来吧，再过2周课程就结束了，以后可能就没有机会在一起上课了呢。哦，时间过得可真快。是挺快。你不会还没结束就开始怀念和我上课的日子了吧？什么呀？你不生气了？生气？对啊，上次让你看到那样的事情，我还赶你走，你当时看起来可生气了。哎，这不是你的私事吗？你没和我说，肯定是有原因的。是吗？但是你不好奇吗？如果你想知道，我可以毫无保留地告诉你的。为什么他看起来这么认真啊？又是这种呼吸不上来的感觉。哥，你怎么？邱学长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啊，咋了？啊，我电脑坏了，李奇学长说你还挺懂电脑的，就想来找你帮忙。我很急吗？是挺急的，今天晚上就要用。修电脑？哦，行吧，那你送教学楼那边吧，知道我教室在哪儿不？我知道的，学长，快要上课了，我就先走了。走吧，老妹儿。开心。他想泡你。啊？我说，这姑娘喜欢你。什么呀？人家就找我修电脑啊。你是真的憨吗？不是，我一个大老爷们儿，他想泡我，我泡他还差不多呢。况且，有姑娘喜欢，挺棒棒啊。哼。很棒棒，不过你也知道，我这人就这样，乐于助人。是啊，所以之前我被纠缠，你出手帮我，仅仅是出于乐于助人。怎么了吗？没有，走吧，上课了。看来是我自己多想了，我怎么会忘记呢？那个憨憨，是直男啊。一个人喝酒？哦，是你啊，老板。是什么事情？又让你闷闷不乐了。我能有什么事儿？我只知道一般情况你可不会喝酒，所以你可以跟我讲讲你的事情，就像上次你。不用，我很好，谢谢。臭弟弟，我居然以为你会喜欢我，我就是个憨逼。你见怪啊，帅哥，最近感情受挫，耍酒疯呢。啊，理解。刚刚那个小哥你认识吗？不认识。哎，也是，你很久没来了。他最近喜欢上了一个直男，那个人对他很好，但也只是把他当成兄弟。哎，他却误以为那个人也喜欢自己，结果表白后被拉黑了，变成现在这个样子，真是难看啊。嗯，是挺难看。今天就期末考核了吧？我有点小紧张呀。我也是，我也是。哎，于贝，你来了。今天咋来的比我还晚啊？走吧，直接考试吧。走啊，不一块儿先热下身吗？干嘛？这么希望和我一起热身啊？没啊，以前不都一块儿的吗？那我今天偏要自己热。什么呀？怎么感觉云飞今天怪怪的呀？
他是不是不高兴啊？想什么呢？还不最后练习一下，等下就轮到我们考试了。好。终于和我说话了。飞仔，你知道吗？我发现会跳舞的男孩子真的很有魅力。是吗？那你有被我迷倒吗？上次表演完，连我兄弟都开始有人追了，而且还什么？还有同性和我室友表白呢。是吗？那你怎么想的？还能怎么想啊？就感觉还挺好笑的。被同性喜欢有那么好笑吗？飞仔，我的意思并不是你理解的那样，我是想说，瞧把你紧张的，我又没有怪你。还以为我说错什么话了。不过确实你朋友的情况是挺好笑的。嗨，被男生喜欢上估计很困扰。你怎么了？就之前排练扭到了嘛，偶尔还是会痛一下的。这都一个多月了，怎么现在还疼啊？你知不知道腰扭伤后果有多严重啊？不好好护理，落下病根是要疼一辈子。那怎么办呀，飞仔？现在腰很痛吗？是有那种刺痛的感觉。这里不方便，我们去更衣室。飞仔，不好吧？而且待会儿就要考试了。就是因为这个，所以才需要按摩呀。飞仔，你这是要干嘛？太用力了，那我轻点。飞仔，你上次说要告诉我你和那个男人的事。就是高中的时候，我察觉到了自己的性取向跟别人不太一样，还没来得及整理情绪，就要面对父亲出轨、父母离婚的事实。当时只好跟我最好的朋友倾诉，他却告诉了其他人，而他是所有人排挤我时唯一愿意接触我、关心我的人。带我参加舞蹈社，让我爱上了拉丁舞，找回了自信，我很感激他。但他却背叛了我，就像我爸背叛我妈那样。那你还喜欢他吗？与其说喜欢，不如说感激吧。怎么，你吃醋了？什么呀，飞仔，你又开始说骚话了。不过确实听他这么说以后，我竟然有点高兴。天哪，又是这种呼吸不上来的感觉。怎么了？弄疼你了？没有。是因为知道了他就是豆豆吗？还是说我对于云飞？停！停！别按了。怎么了？没有，我就是觉得差不多了。好吧，那我们回教室吧。要不你先自己回去呗，我再趴会儿。那万一轮到我们，我一个人考试。云飞，别走了。哎呀，不，我不去，你就让我一个人冷静一下。所以你对我是有感觉的，是吗？我管成。那个管成不在吗？管成今天调休呢。这样啊，那谢谢你了，我下次还来。好，谢谢光临啊。你怎么回事啊你？嘘，我现在真的有点没办法面对他呀。没有绝对的直男，直男被掰弯也是有可能的。那我这样是已经被掰弯了？管春，看啥呢？这么认真？啥也没看啊。走吧，接下来不是有心理讲座吗？真奇怪，听说那个心理导师很厉害呢，好多其他学院的人也要来。是吗？云飞，是这边吗？这个是营专业的教学楼。还挺冠成，那不是快走。干嘛呀？你跑这么急干啥呀？这占个好位置。云飞咋会来我们学院啊？
我看你是因为云飞吧，知道那哥们儿要来，所以才过来占座。所以他也是过来听讲座的。哎呀，那不行，我得赶紧。啊！哎呦我去！你到底咋了？嘘！哎，云飞那哥们儿还真来了呀！你别叫啊！不是，你从刚才就一惊一乍的，干嘛呀？我哪有一惊一乍啊？你也别藏着掖着了，我都看出来了，你和云飞是不是……什么呀？你不觉得你俩的关系有点太那啥吗？很高兴大家的到来。大学时期的你们已经要开始面对感情所带来的问题，很多人都会产生各种各样的疑惑。我知道一到大学，大家都迫不及待的。我去，看到我了！哎，你要去干嘛？厕所。为什么偏偏是云飞啊？难道我……哎呀，不对。有可能只是因为我单身太久了。我是直男。我去，飞仔，你也上厕所呀？打扰了。啊，你刚刚明明看到我了，为什么要装作没看到？我没有啊，我就是想上厕所。哎，你现在说谎都不打草稿了，你分明就是在躲我。我真的没有啊，飞仔。你认真听我说，我不管你有没有躲着我，还有不到一个月就放假了，我不想我们的关系就这样不清不楚的相互疏远。我知道，你上次在更衣室，你一定是……我没有，我没有，飞仔，你误会了啊，我上次那样，还不是因为你啊，在我身上乱摸，你这样谁都顶不住的好吗？我不听。好吧，既然你这么磨磨唧唧，那我只好……哎呀，别这样飞仔，这周末我请你吃饭吧，咱到时候再说好吗？请我吃饭？对啊，你看也快放假了不是吗，我也不想我们的关系这样不清不楚的。我好欣慰啊，哥，你终于开窍了。哥，但是在那之前，你多给我点时间想想呗，好吗？好，我等你哦。天哪，我到底该怎么办啊？喂，你听说了吗？隔壁校草和篮球队队长在一起了。哇，都是男的吗？是啊。不知不觉，好像开始越来越关注这方面的事情，也会开始担心这样的自己是否会被社会接受啊。豆豆，云飞，我怎么可能会喜欢上他呀？即便是喜欢，应该也只是朋友之间的呀。对啊，谁说喜欢一定要和恋爱扯上关系啊？滚成，你说什么？哦，我想通了，我确实喜欢你。所以你是承认了？嗯，但是我的喜欢可能和你的喜欢不太一样。不一样？我对你可能就是你到底想说什么？就是哥们儿的那种喜欢。咱们可能当哥们儿更好。好啊。哦，我说好啊，可以，你所希望的我们继续做兄弟。怎么那么简单就疏通了呀？你说过今天晚上是你请客对吧？对啊。既然如此，劳烦你破费了。于是飞仔就这样一直吃，吃到饭店都关门了，也没和我再说一句话。飞仔，需要我送你回家吗？不用了。为什么明明和飞仔说清楚了，心里反而更奇怪了？你好，欢迎光临，那下一位就是你的，别急。虽然当时飞仔看起来很坦然，但总感觉他多多少少会不开心吧。管成。飞仔你来了。他是？这是我同学，来一杯珍珠奶茶。好，
那我要金桔柠檬吧。金桔柠檬听着还挺好喝。那我也喝这个吧。啊，这是谁啊？他们看起来好像很亲密的样子。一共23，这边扫码。嗯，等一下，阿飞，你都帮了我这么多忙了，怎么好意思让你付钱啊？所以还是我来吧。哎，你干嘛呢？泡泡都被你打出来了。啊！居然这样有说有笑。哎，对了，那不是你发小吗？啊！嘘，小声点，他都不记得我了。这样啊？哎，他边上那个小哥挺帅啊，不会是男朋友吧？我不知道，你别问我。你这是怎么了？我啊，哎，居然是一根猫毛，我还以为你长了白头发了呢。哎，你好，你俩的饮料好了。这服务员脾气还挺大呀。我在干什么呀？是吗？啊，不是。哦，我说这家的金桔柠檬好酸啊。是吗？我喝喝看。我去趟厕所，你等我一下。好。管城，金桔柠檬这么酸，你是在暗示我吗？啊，暗示什么？你吃醋了？没，我没有。那最好是哦，我怕接下来酸死你。今天不喝珍珠奶茶，来两杯西柚汁吧。我记得你喜欢喝西瓜汁，来两杯西瓜汁吧。你要喝什么？有酒吗？开玩笑，这里又不是酒吧，只能喝饮料。这样啊，难得你愿意跟我出来。所以你俩到底要喝啥呀？这就是你们店的待客之道吗？信不信我投诉你？你投诉啊？其实他是我朋友了，你在旁边等我一下吧。那好吧，我等你。哼，管城，你一次又一次的搞破坏，到底想干嘛？我还没问你呢。那些男人一上来就对你动手动脚的，那又怎样？我现在是单身，这种事情很正常。既然我喜欢的人对我没有这份情谊，我又何必吊死在一棵树上？你说对吧？不对，喜欢一个人哪有说不喜欢就不喜欢了的，这种根本就不是喜欢啊。对，你说不是就不是，所以别再打扰我和其他人交往了，好吗？别去。为什么？他看起来年龄比你大太多了。管城，承认自己吃醋了，有那么难吗？原来是这样啊。走吧，我们去你的酒吧。好啊，不过到了我的地盘，那可就是我说了算。可以。哼，说实话，我就喜欢你主动的样子。可恶，为什么内心这么焦躁不安呢？穆老板，我觉得去包厢是不是大可不必啊？怎么会呢？我们很久没有单独谈心了，不是吗？好。穆老板也会需要谈心呢。哎，是啊，我可是怎么都想不到你居然连我都利用。被发现了。你呀，这么大方承认，弄得我都不知道说什么好了。那还得多亏你教导有方啊。我都说了只是跟他们玩玩而已。云飞，你闹够了没有？你明明知道我这辈子最讨厌的就是背叛，你他妈滚。飞，你再相信我一次。这位帅哥，人家都说让你滚了，怎么还死缠烂打呢？你谁啊？和你有关系吗？啊，毕竟我是酒吧老板啊。云云飞，在我同意分手之前，你休想逃离。还真是一个偏执的人啊。嗯，就是这样。为什么他明明知道却还是这样对我？哎，还是天真啊。这个圈子鱼龙混杂，与其被人玩弄，不如自己做这游戏的操纵者。
啊，这些不都是你教我的吗？所以你一直在玩我。啊，管成，你怎么？